好，在台中大甲警方呢发现有骑士违规上前盘查，先是假装配合，接着下一秒跑给警察追，但最后还是遭到压制。我还想要走呢。警方骑车追赶，来到路口，只见男子摇摇晃晃，还赖在车上不配合，拉拉扯扯，还想跑，很不配合呢，还跟警察在路边在拉扯。远警架住他的肩膀，想把他拉下车，目击民众也从对街冲过来帮忙。怕起来，怕起来，我有人怪到三公了，我三路人怪到了。接着支援警力到场，三人压制男子，他才乖乖地坐在地上接受盘查。汽车驾驶人假意接受同仁的盘查，随后趁机加速逃离现场。事发台中大甲22号下午，巡逻员警发现48岁陈姓骑士违规，没想到他酒驾心虚，竟然跑给警察追，最后还是被绳之以法。另外，彰化警方执行扫黑计划，大批人力荷枪实弹，还带着铁锹，蹑手蹑脚地进入民宅攻坚。快点，快点！暴力讨债的黑帮分子乖乖束手就擒，警方大动作扫荡，也查获枪支、子弹、刀械等危险物品，还有大甲妈绕境强教冲突的滋事分子，共计84人被移送法办。记者陈守林、李云杰，彰化台中采访报道。新北市淡水出现了造型很特殊的改装金车，违规双黄线回转，民众拍照po网，引起了大家说酷。还有车格，还有呢3颗轮胎，但是树大招风，现在警方发现将依法开罚，带你关心。绿灯通过路口，一辆机车缓缓驶过，但这辆机车怎么好像长得不太一样？超怪机车沿路爬爬造，仔细一看，这辆机车配备米黄色车壳，甚至自带双门，连轮子都多出一颗，超级吸睛。应该回头率蛮高的啦，没有看过这种东西啊，看起来蛮厉害的。不止民众觉得新奇，网友更是询问度爆表，笑称以为是冰箱在路上跑，这样算铁包肉吗？阿公阿嬷在圆一个年轻时的梦，两夫妻骑着酷炫机车，难道是要来场浪漫兜风吗？你得来是威武家。阿贝骑着改装车率性跨越双黄线，原来就是为了去买德莱素，但树大招风还是招来警方注意，开单举发。另有关变更车体部分，将函请监理机关临时检验。不止违规回转，机车变更车体也算违法。虽然阿贝眼光独到，改装走得很前面，但将来恐怕只能拍张照片，好好怀念。记者黄天耀、尤涛新北采访报道。嘉义在23号凌晨3点开始下起狂风暴雨，不少民众被吓醒，因为对流云系旺盛，打雷闪电、下大雨，甚至降下了冰雹。台南后壁也是，屏东暗夜打雷，民众惊呼雷神现身了吗？落冰角哦！民众超兴奋，门外噼里啪啦的声音，居然是雷雨夹带冰雹从天而降。下冰雹哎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你回头都冰角。嘉义水上乡民生社区，大约3公分的大冰雹从半空中往下砸，冰雹就在马路上弹跳。哎，广告开的太大了，太开点了，我电死。地上啊，一颗一颗的那个，就像冰雹。我是讲站无停咧，风暴啊，雷公一直卡一直卡咧，我讲做啥咧？嘉义地区天气超怪，凌晨2点开始打雷闪电，伴随强降雨。台南后壁也是暗夜大雨，天亮了又下冰雹，大大小小的冰雹不断敲击挡风玻璃。民众开心撑伞，路上捡冰块。有网友说，看到冰雹降下，这要小心头，因为真的超大颗。一开始还以为看错呢，还以为是谁用石头丢我家屋顶。只要很剧烈的对流包都有机会下，都有机会哈。嘉义、台南有冰雹，屏东则是闪电闪不停，厚重云层中透出闪电，让网友笑称是雷神降临。气象站说，打雷闪电又狂风暴雨，都是旺盛对流云系造成，难得的景象也让人心惊胆跳一整晚。记者侯国文、张春华，嘉义、屏东综合报道。如果您的空间比较大，可以呢选择这一组是4公升的雾化器，装满之后就可以连续来喷8个小时。如果你空间比较小一些些，您可以适合这一组比较小的吸带型的 USB 插头，是可以喷2到4个小时。防疫不能等，请赶快上快点购。